什么？因为否则的最后还得断掉画那个眼睛。是这样哈，也是啦。然后呢，因为眼睛在这个它的比例，身体比例大概中间，是吗？大约中间，然后嘴巴不用一次就完成，你可以多几次，还有一点点张开嘴巴。所以我现在是画的比较仔细一点，觉得好像细节多一点，因为这边是它的重点。然后眼睛啦，到嘴巴这边是这只动物的主角，所以这边我会琢磨多一点。那就不是绕那个外围嘛？啊，有没有？就有时候画一下里面的那个毛发，有时候画一下外面的。也不用画完肚子啊，我有时候画一下后面的羽毛。所以刚刚练的那个手的部分，有练出这个感觉吗？没有，那继续练手，练到有感觉为止。那想把老师手砍下来，带回家，好好研究。好好研究一下。那每次那个有同学说好像那个印表机，3D 列印，没有，这是2D。2D。不要，不可以，我现在不要动。所以刚刚是有同学画的那个身体太斜了，太斜啊，你就可以现在修啊，把他肚子再修大一点回来，可以吗？或是你觉得说，哎，哪边比例还不对，都还有机会修。那线条为什么有时候快一点，有时候慢一点？跟什么有关？画的密度，跟你要表现的那个笔调有关，像现在就快一点了，因为它毛发就乱乱的嘛。那等到要画细节的时候，就可以慢一点。比如说脚，可能觉得那个线条慢一点比较容易掌握。然后呢，顺便也把石头画一下，所以石头就可以乱乱的。但是不要画了石头那个角啊，就不见了。所以角还是要出有那个形。像这种地方呢，你就可以乱乱的画，因为就石头嘛。只要我们有觉得它有一些比较暗的面。手酸吗？弯弯。不是，我怕太长了。哦，太长很难传上去，是不是？对。